这是 Alice 李台湾为 LibriVox 所录的台语唐诗。月下独酌，作者李白。花间倚孤舟，独酌无相亲。孤杯邀明月，对影成三人。月既不解饮，应独随我心。暂伴我将影，行路须及亲。我歌月白海，我不应凌乱，生死同交换，最后各分散。应结无情友，相寄妙云寒。晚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